どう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太鼓持ちの新井と申します。よろしくお頼み申します。现在请大家亲眼目睹一下日本存在的文化和娱乐吧。这种职业面临着险机，他追查了四世界日本的精神，他特意来拜访大家。知识分子陈碧彻想了解这种少见的日本存在的传统表演艺术，这次有机会得以向大家公开，我感到非常的荣幸。